位姐姐晚安。今天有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开经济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俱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错诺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杀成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莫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来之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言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抱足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，披履合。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勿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义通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志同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惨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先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翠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迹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。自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机能劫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将月照，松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为？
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词，如来宝藏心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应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壁立额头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淡处禅藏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是潮汐寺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相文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自根，法事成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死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缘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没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学实须真。不是三真逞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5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
空拳指上生死劫，直指歪月往施公，跟进法中须捏拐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身皆顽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诸仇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忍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燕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鸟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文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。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秀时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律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以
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博瑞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自所自导，治所治导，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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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的，对安师、林任各位前贤，